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快手厨房。今天我介绍的是用香麻咸鸡肉做的鸡肉面。香麻鸡肉口感筋道，味道丰富，单独作为凉菜也很好吃。这是从 Costco 买的分割好的鸡肉，取出来1公斤，洗净控干。这是磨咖啡豆的小磨，放进去2汤匙海盐，再加1汤匙花椒，磨成细粉。均匀涂抹在控干的鸡肉表面。抹完以后，再使劲抓一抓，让盐和花椒的味道进入鸡肉里面。蒙上保鲜膜，放冰箱冷藏室里腌制24小时。锅里加水，水量要能埋住鸡肉。准备些葱姜，1汤匙小茴香，3粒丁香，1茶匙花椒，包成料包。再准备1个八角，几片香叶。腌好的鸡肉用水冲洗一下，会有花椒的小颗粒，不容易洗掉，这样也没有关系，因为颗粒很小，吃起来也不会硌牙。把锅里水烧开，放入所有准备好的调料，盖上盖子煮几分钟。等锅里水烧到大开，每次放入1块鸡肉涮一涮，这样可以使鸡肉外表蛋白质凝固，锁住里面的水分，鸡肉吃起来更鲜嫩。烫到鸡肉完全变色，捞出来放进盘子里，等到锅里水大开再烫别的。把鸡肉全部烫完后，撇干净锅里的浮沫，再把鸡肉全部放进锅里，煮到微开，盖上锅盖，调小火，煮20分钟。再关火焖20分钟。好了，好香啊！把鸡块捞进盘子里，放冰箱冷藏室降温，这样吃起来更筋道。利用这个时间做点面条，等到鸡块变凉，剔去骨头，切成薄片，摆进盘子里，再淋上一点麻油，一盘香麻盐水鸡肉就好了。捞去调料，把鸡汤煮开，烫一下碗里的葱花。这个鸡汤味道特别好，
每次做完我都要煮面吃，面条也煮好了，烫点青菜，加点鸡肉，热腾腾、香喷喷的鸡汤面好了，开吃！喜欢这个视频，请订阅我的频道吧。谢谢收看，下次再见。